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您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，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最灿烂的烟火会留在记忆里，就像我的记忆里都是带着光的你。王一博荣登新媒体指数 TOP 一。据某榜单显示，王一博已经连续43天登上了电视剧艺人新媒体指数榜当榜首的 TOP 1，而且数据突破了9，话题度居高不下，还在全球男演员排行榜榜单当中斩获到第19。即使由他参演的古装剧《有匪》已经大结局了，但是其依旧有热度。他饰演的谢云讨论帖高达了1000万，比正当红的某些演员还要受关注。虽然他不是科班出身，但是他的演技全程在线，对人物细节处理得很到位，尤其是剧中的经典落泪的场面堪称是唯美，完美的把剧中的角色融入到了自己的身上，整体演技自然流畅，不浮夸做作，相对来说还是很精彩的。而且和他演对手戏的还是实力派花旦赵丽颖，一个是经验丰富的专业演员，一个是半路出家的偶像小生，但是却丝毫让人看不出差距，这就是足以说明王一博的演技到底有多高超。正是因为全剧组人员的付出，所以这部剧才获得了让人无不羡慕的成绩，总播放量达到了45亿，稳战鳌头，一骑绝尘。王一博呢也凭借这个出色的表现转型成功，让大家看到了他的演戏才能，海外人气居高不下。但其实演员他的歌手身份呢也是得到了大家的认可的，甚至火到了海外。在海外零宣传的情况之下，他的新单曲《我的世界守则》就荣登到全球数字音乐榜，还登上了美国知名的音乐榜单，并且排名14，影响力超高，实力尽显。不管是国内还是海外，他都有着超高的人气，粉丝遍布全球，这对华乐坛来说是少见的存在，也只有周杰伦、王力宏等有过这个殊荣。很多人呢用过一夜成名来形容王一博，但是哪有什么一夜成名啊，一切不过是百炼成钢。自小就前往异国成为练习生，为了梦想努力奋斗，凭借着优异的成绩进入到了韩国首尔翰林艺术高中学习。要知道如今能够成功进入到该学校的学习的中国人也寥寥无几，他能够突破成为，那就说明他有别人所没有的过人之处。在乐华没有光的地下室，他一跳就是4年，舞台上光芒万丈的他背后也藏着不为人所说诉说的伤痛。坚韧和自律成就了现在的他，镜头下精致完美的他也是用无数的日夜的汗水换来的。王一博未来可期，大家只看到了他的光鲜亮丽，却忽视了他背后所付出的努力。为了得到出镜机会，他在录制《天天小兄弟》的时候就随叫随到，对任何人都极为礼貌。为了成功，他开始多方面的发展，做主持、玩滑板、当赛车手、做演员、成为舞蹈队长和众多世界级的舞者斗舞。就是这样一个毅力，才使他成就了最优秀的自己。不仅得到了央视官方媒体的认可，还获得了无数人的喜爱。相信王一博的未来一定可期。你喜欢王一博吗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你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